Sex revision, video review, inner workings of kissing and intercourse filmed using a memory scanner. 要感谢 MRI 核磁共振成像扫描仪，帮助医生用前所未有的方式看到了我们体内的美好风光。MRI 主要被用来诊断脑部疾病，发现持续性咳嗽的原因。但是与此同时 ，MRI 也被用来帮助专家更好地了解人与人之间是如何亲密交往的。和这段 MRI 视角下的视频囊括了最私密也是最有趣的内容，它揭示了我们在舌吻时嘴里发生了什么，在啪啪啪时体内发生了什么。可这段视频被赋予 MRI 下的性欲这样富有文学气息的标题，同时被上传到了 YouTube， 但是其来源已无法寻觅。下面这段视频剪辑展示了法式舌吻是如何第一次被 MRI 捕获的。事实上，该视频是在上世纪60年代由荷兰一家医院的医生 Pack the Mando 拍摄的。无论是舌吻还是啪啪啪的视频，都是由上百个静止的 MRI 图像拼接而成，形成延时的动态效果。下面让我们来隆重介绍一下这位丧心病狂的医生 Pack the Mando。 他和妇产科教授 人类学家 以及放射科医生 Edward Muyot 在1999年以图像为科学论文的基础，这篇论文就叫做 MRI 像男女某某 OO 时的生殖器，其目的是为了探究某某 OO 成像的可行性。他们也想证明那些过去和现在基于假设和现实之间的对某某 OO 的解剖思想的正确性。他们特别想证明 Robert Natudikin's song 在1933年提出的假设，男女啪啪啪时男性的阴茎在女性阴道内会变成 S 型。他们也研究 William Master 和 Virginia Johnson 1964年的猜想，女性性兴奋时子宫体积会变大。研究的结果出来后，丧心病狂四人组断定，基于艺术和科学的好奇心能够被满足了。我们已经展示 MRI 像男女生殖器的某某 OO。是美丽和前所未见的。阴茎在男上女下的体位时进入阴道内的形状并不是像 Robert Natudikin's song 所想象的那样是 S 型。相比之下，我们并没有找到足够的证据证明 William Master 和 Virginia Johnson 关于子宫体积变大的猜想。一年后，丧心病狂四人组获得了诺贝尔奖，是 LG 诺贝尔奖。语音是品种，其他人类的日常生活功能也被记录，如吞咽、用不同语言交谈、吹小号、拉响什么的。